猪肉3斤，只起1两。今天做个简单的煎猪扒。买来的梅花肉用保鲜膜扎成圆筒状，速冻冰箱半天，拿出来切2公分厚度，用松肉锤把猪肉纤维全部锤开，加盐和糖，最重要的胡萝卜汁腌制，加生粉搅拌均匀，3到4小时就可以下锅煎了。洋葱切丝，利用猪扒的底油煸香，猪扒切条装盘，淋上黑椒汁。回家。